Hello， 大家好，这里是阿浪。金庸的江湖中呢，有着不少的绝世武功啊，其中最为著名的，那莫过于九阴真经和九阳真经了。只练会他们皮毛之人，就能成为一等一的高手；将他们炼至大成的各种主角，那更是神功盖世，所向无敌。可惜的是啊，神功难以兼备，这是金庸小说中一直存在的遗憾。大部分主角呢，只学会了一种绝世武功就能独步武林。然而阿浪在想啊，你说同带九字儿，似乎还大有渊源的九阴真经和九阳真经能否共存呢？本期阿浪就带大家一探究竟。九阴真经啊，为北宋年间黄常所创。当年黄常受朝廷指派消灭明教，官兵无能，屡战屡败。黄常不服啊，单枪匹马杀掉了明教许多高手，引来无数敌手上门寻仇。黄常不敌啊，只能逃去，而家人却尽数被杀。为了报仇雪恨，黄常隐居40多年，苦思破解敌人武功之道啊。最终呢，将思考的结果与自己刻录在万寿道藏时悟出的内功相结合，至此写出震古烁今的武功至宝《九阴真经》。九阴真经呢，脱胎于道家武功啊，武功属于阴柔一系。但是黄常呢，博采众长啊，认为九阴极盛，对修行之人本身呢是弊大于利的，所以他有意调和，使得九阴真经的武功啊练到最高处，能够摆脱一味的阴柔桎梏，达到了阴阳互济、阴阳调和的境界。九阳真经的创立呢，就晚于九阴真经了，是出自嵩山斗九僧之手。精通儒释道三家经典的斗九僧啊，在王重阳的手中借阅了一遍九阴真经，粗看之下呢，并没有去细细分析九阴总纲，认为九阴真经偏重阴柔，未及阴阳互济之妙，从而受到了启发，结合九阴真经的无理与自身所学融会贯通，最终创出九阳真经。九阳真经呢，是斗九僧在他认为黄常未尽之处添砖加瓦，对九阴真经做了一次彻底升华，最终的目的呢，也是要达到阴阳互济的境界。后来九阳真经的修习者张无忌啊，对这位斗九僧不偏不倚的武学思想那是敬佩至极，认为九阳真经呢，应该被称之为是阴阳互济经，哎，这才对。由此可见啊，九阳真经练到高深之处，实与九阴真经殊途同归。值得注意的是，九阴真经内容是包罗万象，不仅有内功和武学理论，还包括了各种招数、医疗啊，甚至是精神攻击的方法。这相较之下呢，九阳真经啊，除了主要的内外功之外，仅有一些武学的主旨，并没有对敌的具体招数哈。以至于觉远大师虽练成了一身雄浑无比的九阳神功内力，受到潇湘子和何足道的攻击时啊，却还是束手束脚，丝毫不会抵御呢。而张君宝呢，也是要受杨过当面传授四招，才能和伊克奇碰撞。外招易练，内功难成啊。所以呢，要分析九阴与九阳两派武功能否并存，那就得抛开诸多杂学，只谈内功。既然九阴真经与九阳真经的内功练到大成，都能达到无分阴阳、阴阳共存的境地，那么是否可以说呀，这两派内功修炼起来也是一样的呢？哎，并不是啊。九阴真经或九阳真经的阴阳内力啊，在体内并驾齐驱、挥洒自如，那是绝顶造诣的表现。在此之前，他们的修炼途径那是截然不同的呀。九阴真经的内力追根溯源，那是源于道家，因此很大程度上呢，仍然属于这种阴柔一系的。就以黑风双煞为例吧，他们虽然夺得了九阴真经进行修行，为了速成呢，却只得了皮毛，结果就是内功完完全全走的是阴寒的路子，哪有半点阴阳互济的味道呢？是不是？而与他们类似，周芷若他也是急于求成的代表人物啊。他本身的内力基础呢是峨眉九阳功，实际来自于九阳真经的阳刚内力，而当练习了九阴真经后呢，给张无忌的感觉却是内力极为阴柔，与峨眉九阳功的阴柔表现那截然相反。九阳真经啊却恰恰相反，斗九僧为了抵消九阴真经的阴柔劲道，再创九阳真经呢，不惜矫枉过正，也要使之蕴含阳刚之气。所以本质上九阳真经是以阳刚内劲为基础的武学，这从后来九阳真经一分为三，分给少林、武当、峨眉三支九阳功啊，也能得到佐证。
那少林寺咱们就不用多提了呗，人家武学特点就是刚猛至极。武当派的创派祖师张三丰则是从武当九阳功中提炼出了纯阳无极功。若九阳真经内功本身不够阳刚，又怎么能演化成堪称纯阳的武功呢？对吧？在金庸江湖的武学体系中啊，不同的内功都不能轻易的混练，更何况一阴一阳本不相同的两种内功呢？那么九阴真经与九阳真经的内功就一定是绝缘了吗？那倒也未必啊。正如前文所说，这两派内功练到顶点都能做到阴阳互济。这换言之呢，无论修习者最开始练的是九阴真经还是九阳真经，只要先将其中一个炼制大成，具备足够的包容性，就能够容纳接受另一派的内功。除了黄场、王重阳等传说人物啊，正式出场的人物中学过九阴真经的共有15个人，分别是梅超风、陈玄风、郭靖、杨康、黄蓉、周伯通、洪七公、欧阳锋、一灯大师、杨过、小龙女、郭襄、周芷若、宋青书、黄山女。然而虽然这些人都学过九阴真经，但是练习最全的却只有一位，那此人就是射雕英雄传的主角郭靖了呗。郭靖的武功之所以能够做到出神入化、无往不利，很大程度上得益于九阴真经的内力支持啊。他最具代表性的外功啊，便是大名鼎鼎的降龙十八掌。降龙十八掌是什么武功啊？那显然是一种刚猛的掌法嘛，但是练到极点也能做到刚柔并济。这样一来呢，兼备同样刚柔并济特点的九阴真经内功啊，虽然说能够兼容降龙十八掌相得益彰吧，但是要是郭靖练的本质是阳刚的九阳神功，那他的降龙十八掌绝对能达到古往今来威力第一的地步。看看反例啊，就是周芷若，他同样练过九阴真经和九阳真经，但却没有成为绝世高手，原因无他呀，自是因为自家的峨眉九阳功没能练到高深之处，根基不牢，再去贪练九阴真经。以他的修为，根本不可能控制得了阴阳两股不同属性的内力啊，所以呢，只能先用九阳真经上所载的化功之法，先化去自身的峨眉九阳功，以退为进，用以避免内力相克相冲的反噬之险。可是呢，他修习九阴真经的时日毕竟尚短，因此直到倚天屠龙记末尾，他其实内力的积累啊还是很有限的。吓唬吓唬人呢，达到出其不意的效果那可以，但要真刀真枪陷入鏖战，那内力空虚的弊端那就暴露无疑了。如果假以时日，他或许能做到两种神功并存于身啊。当然将九阳神功练到大成，也能兼具九阴真经的内功，但是遍观金庸先生的作品呢，真正意义上练成九阳神功的恐怕只有张无忌一个人吧。他少年时期为了治疗寒毒，接受张三丰的指导，练了好几年的武当九阳功，不知不觉的给后续正统的九阳神功的修习打下了坚实的基础。之后在山洞中练会了九阳神功啊，却不能说是大成啊，充其量与当年的绝缘伯仲之间吧。直到得到了乾坤一气袋的机缘，冲破了最后的大关，方才练就了大成版的九阳神功。绝缘大师他对武学其实一窍不通，那个时候大有可能是并未冲关，那不然九阳真经的内力自生不息，他当年也不会内功耗尽而死了嘛。只不过张无忌也没练九阴真经嘛，无法得到直接的证据证明九阴真经内力能够与九阳真经内力并存。但是从九阳真经的描述可以知道啊，练成九阳真经的人能够做到融会贯通各种武学体系，练成后天武学皆复实可用。毫无疑问呢，这便是九阳真经练到顶点能够兼容九阴真经的有力证据。只是此处呢，存在一个不算是悖论的悖论吧。试问若真有一个人能将九阴真经或者九阳真经其中一个炼制大成，那么足以成为江湖令人仰望的绝顶高手了，那再去练另外一派神功又有什么意义呢？阿浪不禁思考啊，能做到两功并存是否还存在其他可能呢？也有啊，实现这种可能的前提是修炼九阴真经与九阳真经之人本身具有极高的武学天赋，特别呢是对阴寒武功的驾驭天赋。程坤就是代表人物，程坤那是大反派啊，他的武学天赋无可指摘吧。名师出高徒啊，
只看受他指导的谢逊，年纪轻轻就能上了光明顶，当上护教法王，那程坤本身的武功定然也不会低。但是最让人惊叹的是，乃是他调和体内阴阳内力的本事啊。众所周知啊，程坤有一项绝技幻阴指，从后来他在光明顶一指就能击倒杨逍等明教高手，就可以看得出这门武功那有多阴狠毒辣了。程坤呢更是断言了，他们三日便会西天。倚天屠龙记中，幻阴指与寒冰绵掌的掌力是难分高下的，这是自玄冥神掌之外的另一阴寒武学，中招者阴毒护体，非纯阳内力不可消减。能使出如此厉害的阴寒武功，按照金庸江湖的武学体系分析，程坤必然练有极强的阴寒内力，这与他早年修习出自道家偏阴柔的浑元功有着极大的关系。然而出人意料的是啊，引入少林之后，得到空剑神僧传授九阳少林功的程坤，武功居然又完成了一次升华。少林九阳功是纯粹阳刚的内功，若与程坤的阴寒内力接触，必然产生极强的互斥。但是程坤竟然能将阴阳两个极端的武功融于一体，避免两功相冲相克带来的走火入魔之危。金庸江湖的武学体系中，内功越强，散去功力给人带来的伤害就越大，所以本身就具备着极强内力的程坤，不可能像周芷若那样将原有的阴寒内力全都化去，从零开始练习少林九阳功。他在拜进少林后，还暗中大杀特杀栽赃谢逊，就能看得出来他的武功并无半分退步。因此可以得出，程坤本身具有阴寒内力，仅仅呢就是抵消到自己部分少林九阳功而已。这等修为，这等成就，当时之中怕只有张三丰，还有后来练成大成版九阳神功，练出阴阳互济内力的张无忌才能做到了吧。但是张无忌有这样的内力，完全是得益于前人之功，而程坤则是纯靠自己的修为完成了一次极为危险的融功。这点呢就只有张三丰这样了，自己悟出阴阳互济武学之理的大宗师，那才可以把控的了。有此等手段，恐怕程坤同时练九阴真经和九阳真经也不是问题了哈。综合以上可以得知，同为绝世武功的九阴真经与九阳真经其实是可以并存共练的，但是就像所有神功一样，单练一种的难度就已经令人望而却步了，同时修炼自是比登天还难。所以本期就到这儿了，不知道大家对以上内容是否有自己的看法呢？欢迎在评论区留言讨论，我们下期再见，拜拜。